女粉呀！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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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邓先生。这，我带你去钓鱼好。对。哎。你的粉丝没带我去钓鱼啊？啊，你是我的粉丝啊？大波是你的粉丝。你们钓过鱼没有啦？钓过啊。来了，你先下去了，到楼下钓吧。从这里下。你是刷到我的视频了是不是？对啊。给我看一下的，真的是我的粉丝不？不是我的粉丝不准来嘞。真的是你的粉丝吗？真的。真的了。你挂这里了。啊，是这个是。你还没关注？是不是假的？啊，这是个鱼缸呢。鱼类。是不是啊？敲着啊。都有。这冰箱没插电。没插电，插电那鱼都动起了，丢不丢得出去啊？你来试一下7.5米的杆子，来。哎呀，可以，就站里面一点，水排掉，放到上面，这样拉一下就可以了。可以。以前我这么大的时候也是坐在水库边上，一钓就是一整天。真的假的呀？真的，一模一样。你就回家了，拜拜。走了，空军来了，咱们又来钓桂鱼，漂亮。开始录像。我操！啊！停止录像。买什么？这是那个可以钓鱼的吗？我是看到直播来的，邓先生。邓先生啊？哎。就是我。哦，就你呀？对。哦，看到你好久了。你是我的粉丝是吗？对啊，我从衡阳过来的，正好倒到这里来。哦，想过来钓鱼是吧？学钓鱼啊。好，没钓过啊？对。好了。要交学费吗？没事，我女粉应该还没有。可以从衡阳开车3个小时来的。不用学费，走。香弟，衡阳牌，有女粉呀！没想到我居然没有女，我还有女的粉丝。关注你。你好，邓先生。这，我带你去钓鱼好。对。好了。走，我们去前面，我带你钓诺亚，好吧？走。来喽！我去，这么多人，要点费啦。走啊！这个是我的秘密基地，一般人我不带他过来的。看到没有？防备的很森严。请。这里面啊？对，在那个窗户上面钓。可以。就是站在窗户这里钓下面就可以了。你带个这个运动相机。这是我看那个。来了，你下来我给你带了。这个是X4 360运动相机。我给你演示一下怎么钓，站在上面，打开这个开关，放下去，你感觉它到底了就行了，这样跳。我也来玩一下。今天用的是海龙王金刚 T1线 1.2号，它比较顺滑不长号。没有鱼哦。对，鱼都被他们钓完了。肯定被他们钓完了。这个秘密基地我上次发了一期视频，好多人过来了。这钓了个寂寞哎，看你视频钓这么多鱼，一条鱼都没有啊？那视频都是骗人的吧？钓到了，假的，挂底了，还是不能发视频呀！一发视频，我这个标点就废了。多少天了呀？哎，这样空下去可不行。咱们来玩一下路亚。这个虽然是新线，但是一点都丢不远，1.0的。咱们换个顺滑的，1.5的，比它还大。这个摸着不一样，纵向丝滑，这个高手。水滴轮上线的话，先把侧盖取出来，拿出线杯，装回咱们的线杯。上线的话，把它丢到水里，拿一块湿毛巾拿着这个线，然后收。我去，来挖机了。你们一直说我家这个钓位的水很浑嘛，像印度一样，
是因为上次涨洪水嘛，这个垃圾全部堵在这里了，这里的水流下不去，我那里就死水，那边都是清澈的。还准备玩小路亚的，挖机来这么快呀？开整！挖机好好看哦，全部在看挖机。这边的水是清澈的，上面有水下来，那里堵住了，从这里挖一个沟下来，把那个沟加深，那个水就可以过了。我这个窝子里就是清澈的，完了，这个垃圾是你的，给它流下去。这边的水就好清啊，那里好多人在钓鱼。挖机师傅说那边有个货车翻了，现在急需要去救援。现在把那个树挖倒。现在准备把这个护栏拆掉，不然挖机出不来。搞了挖机，那边的钓友全部撤了，太吵了。捞到多少鱼？还可以，这个靠板机。搞定，拆掉了，还有找一个墩子拔出来就可以出来了。重新开工。这个墩子在里面有一半以上。真是。这几天先改造吧，弄完再钓鱼。窝子还是要给它续上的。Fire the home。点关注不迷路。哇，那里有个钓鱼佬耶，老公，你快看。走，老婆，我们去看看。走。兄弟，大概钓了多少啦？没钓了几条。几条鱼啊？都是这种小的吗？口还可以啊，钓小鱼。我纯钓了100多条。哦哟，100多条啊！啊，那不手都是痛的，钓起。不痛啊。不痛啊？那不是要的，长杆子就好累了，我这个那个吹杆子。吹。谢谢我不吹。哎呦，这个大。哎，超得了啊！红色的鲤鱼啊！哇，可这么好。我去，你看，等一下，松了，不要扯这么紧了，不急了，这里太浅了。你给它游过来，头在这边，松一点线了，不要把它提起来了。哎呀，啊，这么大，可以啊。红鲤鱼啊！今天我的新鞋了，2、3斤了，3斤了，差不多。那抽烟，钓的玉米嘛，那么大一条。都行，咱快上车拿装备。想啥嘞？我是开宝马的人吗？小狮子，快走，快晚了，鱼给人家钓完了。你搬位置了吗？搬位置。我坐这可以不？可以。昨天人家在这钓了几条。钓了几条啊？都是长杆子钓的啊？那我要试一下。听到昨天钓的有几条大鱼，那我就放下心了。以我的技术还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咱们今天开个辣，可钓大可钓小。有样清楚，宝马可以带来1包或者中钓竿，1比0.9的水，搅拌均匀，35分钟。咱们今天用的是家电里的浮膜大魔王7.5米的，7.5米的试了一下，这里水深大概有2米，先整点老坛填出1米，有点给水划到右上方。先整拉饵，看看情况，如果口不好，赶快脱。
刚刚他那个位置上了这么大的鱼，他走了，咱们来试一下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有了，哎呦，这么好啊！快递。漂亮。这应该是麦穗。收竿了呀！凭实力硬生生把大爷熬走了。战斗开始。好吧，没戏。钓不到鱼就算了。哎呀，这样子。为了在家能钓到更大的鱼，听劝，你们说的加深他来了。开挖，开挖，开挖！那你还在上鱼当中？哦，这么大的动静还有口吗？还有没有口啊你们？现在给这个河道加深一点，那个水流就下得去，不然一直堵在这里。现在把这个堵住的给它挖掉，这个水就会下去，这个钓位就是清澈的。搞完了，这个水全部走下来了。来了来了，过一会儿就会清澈了。把钓位给它加深，然后堆到那个旁边。好，等你吧。
搞定搞定，视野都开阔了呀，没有遮挡物了，坐等水清。打开咱们的大炮，把这个垃圾全部冲走。搞定搞定，该养窝子了，来吧砖头，来吧来吧 ，Fire the home，Fire the home，Fire the home。点关注不迷路。这个钓法牛逼不？宝宝，这里有人搬酒，我们去吃一下席吧。好。哇，而且。好，100，邓先生，森林的森。好。看我带了个相机，以为我是摄影师的。我们去看一下新娘子。这个你下面应该是你妈，阿姨叫我帮你拍照的。你好，百年好合啊，百年好合啊。当思念飞过夜空，这让至今停留。我看到你好尴尬呀，我一个人，我能坐你这来的吧？就走了一个人啊。这好吃嘞！好，这个感觉100块钱吃这么多划得来喽。那还要吃一点。吃的好饱，走了，跟新郎打个招呼吧。来，新郎，节日早的，百年好合啊！谢谢招待不周的。走喽，我们回去喽，走钓鱼去。你们觉得咱们湖南的酒席怎么样？这100花的值不值？一直让我钓手竿，来吧，安排。好久没来这个钓鱼平台了呀，你们以为被拆掉了是吧？今天上午在水库钓空军了呀，咱们还是在家里钓吧，去靠谱。像今天的水流还是有点急呀，这么急的水流，咱们只能钓一根闷杆了，不然你多大的铅坠都盯不住啊。你看这水有多急，今天钓一根新杆子，加掉你的浮沫中7米2，把杆烧的时候绑短一点。也不容易缠绕。现主用个6号的，我看它的5米4只有116克，这么轻啊！还有2500克的钓重，也够用了。哇哦，确实挺轻了，我这根是7米2的。钓把烟下来给我。你们看，钓这个海竿的话，它可以报警，我去哪里玩都没有关系的呀。但是钓手竿它需要一直守着，怎么办？有没有办法能让手竿也启动报警器啊？我有个好主意。先换一个这个很滑的支架，这里有滑轮，很丝滑。我这个办法既可以体验到手竿钓鱼的快乐，又不失优雅。哎呀，很美。咱们先需要一个欧尼钓，它可以自动刺鱼，挂一个嫩玉米，一个老坛，随便选，让你们挑食。你看这个，是不是很丝滑？而且杆子又轻，它一下就可以拖走了。先绑一个石手绳，石手绳这里打一个结，咱们的报警器给它夹在这，完美的解决了在家里钓鱼那个遛鱼不好玩。这个可以报警，来吧，抛下希望的第一杆，我酸，哎呀，媳妇儿看你呢，看你，等一下上鱼了的话，就这样轻轻的一拉，就报警了。我在隔壁的听得见，搞你头，拜拜，上鱼了叫我啊，你回来了，快抢，快抢，快抢，哎呀哎呀！不晓得是不是我起，漂亮，终于来了，我这个钓法有用嘞，抓紧，不小，
哇，看这个弧度，我去，你到上面拍，快点！这个弧度。等一下，鱼还没溜完。哇塞，这下稳了，杆子立起来之后就稳了。上鱼了！我这个叫法牛逼不？不要跑！自创钓法，第一次就中了尾巨物。不，明天端午节是不是？哎，上套鞋准备去捞鱼了。哎，邓老板，这条鱼交给你了。明天端午节能不能吃鱼啊？哇塞，发力了！哇塞，漂亮，这么大，高抽啊！哎，有点压力。要这样子好不好？哇，完成了360度，什么鱼啊？雄鱼啊？鲢鳙啊？不可能哦！我钓的，回来！哦，等一下，不接，超头啊！哇，这个弧度，再溜一下，等一下，超鱼选手已就位。哇，这条可能是我钓过最多的了。回。OK， 搞定。来，可以超了，超头啊！快准狠，来，1、2、3，漂亮！又是端午节的巨物啊！我之前那条巨物也是端午节中的。哇塞！勾到一个上嘴唇，下嘴唇。怎么样？就说怎么说？哇塞！这是我们钓过最大的吧？天哪，真的是鱼公上次放了一条母的，6斤我估计，6、7斤，6.5，6斤半。走，去称一下。没法称啊！它会蹦，谢谢。你动了4斤，谁动？我看好。4.5，我没看到。啊，8斤了，是吧？7斤，我刚估计是6.5。放到咱们的巧乐子里面，差点赶不上来这条鱼，冲了几波，它会把这个玻璃撞烂，我感觉。怎么了？哎，鱼走掉了，跑掉了。昨天给你机会你也不中用啊！今天端午节，去给老丈人吃，来个氧气泵。哎呀，也是钓鱼佬，爷爷也是钓鱼佬。最近钓的鱼有鱼没有啦？这个大不大？那听得懂啊？8米1的这个好重，那力气蛮大喽。大不大我的鱼？最近没钓的鱼啊？好多，有这么大不了？一下子1斤多一条了。哎呀，抓不到了。关注不迷路。